每天科技新鲜事儿就在科技拉爆，来看看今天的焦点有哪些值得关注吧。苹果发布 AirPods Pro 无线耳机，华强北也闻声而动。爆料称已经有厂商做出了同款模具和样机，估计国产版 AirPods Pro 很快就会以300不到的价格上市了。苹果的 AirPods Pro 主要加入了主动降噪功能，提高了音质，但售价也提升到了1999元。不过不舍得花钱但希望买到苹果类似产品的消费者大有人在，所以 AirPods 高仿耳机早就泛滥了， AirPods Pro 也不例外。苹果发布了 iOS 13.2 和 iPadOS 13.2 系统，这次更新最重要的功能之一就是 Deep Fusion 了。Deep Fusion 使用 A13 仿生神经网络引擎拍照纹理以及细节更出众、低光环境下噪点更少的照片。网友爆料，中国移动 5G 套餐起步价为128元，最高598元。同时三家运营商资费标准与套餐制度相同，分别有基础服务对应的 300Mbps 峰值上限、优享服务的 500Mbps 峰值上限以及最高 1GMbps 的极速服务。苹果天猫官方旗舰店双十一优惠政策出炉，全部 iPhone 降价外，还参加24期分期免息 iPhone 十一领券后直降300元 ，iPhone 十一 Pro、Pro Max 领券后减500元，你准备好剁手了吗？报道称，为了与物美价廉、售价仅在100美元左右的中国产品竞争，三星选择了自己成为中国产品的解决方案，即6000万部委托给中国企业生产，不再交由世界各国的分公司工厂生产，韩国供应商的供货量将大幅减少。